在山川与海岸间的城市里，有一群为经济打拼的台湾人。台湾中油除了提供优质能源服务，也默默为台湾的环境生态打拼。台湾中油公司长期关注2个大议题，一个当然就是联合国在2030年的永续发展目标，那另外一个就是在全球生物多样性这样子相关的一个议题。在整个台湾的浅山地区这个区块相对上基本治疗做的比较少。陶厂从1970年代规划一直到现在，土地利用的部分保存着1半以上200多公顷的森林的一个样态，实际上它就很典型的一个 OECM 提供很多动植物栖息的一个环境。108年那时候调查完之后，并不是代表说，这个生态调查就结束。其实它是应该要永续经营发展。油库中心这边植物相种类很多，构成了一个多项的食物网，增加这边的生物多样性。如果说好好的加以保育，也变成是油库中心这边特有种保育的一个地方。全世界的珊瑚都受到很严重的威胁，就是大白化，然后可能会接着死亡。我们在 LNG 的里面呢，发现了竟然有130种石珊瑚，在全台湾西海岸来说，目前至少是绝无仅有的，所以我们看到的是一个机会了。台湾其他自然海域受到威胁的物种，是不是有可能搬过来，就跟方舟的概念一样，能够再散播出去？中油公司呢，在108年的时候为了推进我们未来生态的一个工作呢，针对公司几个大的场域，都在做这个生态的调查。最主要也是要提升大家的生态保育的一个意识，共同沟通，把整个中油公司呢场域呢，把它 linking 起来，变成一个绿色廊道。在台湾中油的各工作场域，我们与国内学术单位合作，展开生态资源盘点计划。在桃园炼油厂、苏澳公油服务中心、石门公油服务中心、花莲公油服务中心北埔库区、王田公油服务中心、高雄炼油厂红南宿舍区，以及新建中的观塘液化天然气接收站，我们发现了各种野生动物的存在，例如父子悠然林间的穿山甲，依厂区隧道为家的台湾叶笔蝠，停在灯杆上寻找猎物的大冠鸠，穿梭在林间的山羌，有着像狐狸外观的台湾狐蝠，颜色鲜艳、叫声响亮的黄鹂，栖息在早教的柴山多杯孔珊瑚。此外，在深澳港公输服务中心、永安液化天然气接收站，我们也发现了能让砗磲贝及缤纷的海洋珊瑚栖息繁衍的环境。这些观察证明了中油对于生物多样性的重视。我们将生态友好的管理方针融入日常工作中，透过产业界、学术界和专家学者的合作，台湾中油兼顾台湾的经济发展与环境生态，也成立了生态保育公益信托基金，支持生物多样性保育教育的研究与推展，为台湾的生态保育做好充分的准备。根据调查，气候变迁，生物多样性会消失70%，就是因为碳排。所以这些自愿性减碳是必须去做的。我们希望能够让台湾跟着全球生物多样性的脚步，成为亚洲地区生态保育的一个模范。请加入我们，一起探索和保护这片生机勃勃的土地。
因为每一个小小的改变，都是对未来的宏大承诺。